接下来呢，我们介绍一下呢，用正则的另外的一类方法。前面我们都是给大家用的这个字符串对象的这个 match 方法去做的匹配，它匹配到结果了。接下来我们换一个方式，就换成这个 GS 的这个正则对象。我们写的正则表达式呢，它其实是一个对象类型的，它也叫做一个正则对象。那正则对象的定义方式的话，我们有这么两种写法。一种呢就是两个斜杠包含起来的，我们叫做这也是一个自命量形式的，就直接写出来的，自命量形式的，这种对象。另外一种呢是六一个内置的这个 regext 这么一个构造函数，你省略化它也能够得到一个正则对象，然后呢传一个正则表示进去。那其实这种用法呢就和那个字符串啊和数字啊他们的用法都差不多，你可以直接写出来，也可以留一个构造函数省略化出来，但一般情况下呢我们直接写就行了，直接写简单。这是正则对象的这个定义。然后正则对象里边呢主要有这么两个方法一个属性，那给大家介绍一下。那重点呢重点是第一个，重点是这个 test 第一个方法，它用来干什么的呢？在正则对象上调用这个 test 方法，它就主要用来检测，就做个检测，检测你这个正则表达式和 test 方法传进去的那个参数，要传个字符串，做个匹配，检测它格式对不对，就能不能匹配到。如果格式是对的话，它就返回一个 true， 就匹配的话就返回 true， 不匹配就返回 false， 所以它返回的是一个布尔值的 true false。所以通常我们在呢去做这个表单检测的时候，比如说看你这个输入的有没有内容，你输入的是手机号的话，那手机号对不对，显示不出来了，比如就看这个，我输入的比如是个邮箱，我检测整个邮箱格式对不对，那我就只要看它是否符合我的正则表达式就行，我只要一个结果，我用来做个判断。所以可以呢，这个时候呢就特别适合呢用这个 test 这个方法，直接给我们返回一个布尔值，我们写个 if else 判断就行了，因为我不关心呢它真正匹配到的整个这个邮箱是什么，我不关心，只要是邮箱格式就行，只要格式对就行，内容我不管。那这是呢这个 test 的方法，匹配呢就返回 true， 不匹配返回 false。 那用它来匹配的时候呢，由于它只是表示是否匹配的，所以呢它也不需要结果，那一般呢是不需要加这个全局修饰符记的，因为没什么意义，我就匹配它对不对，格式对不对，有没有这个格式，我不是要所有结果，所以字符串的这个正则表示当中呢不需要写这个全局的记。这是呢正则的方法，正则对象的方法。看一下它的一个用法，先声明一个字符串，然后我匹配一下呢，我看它是不是以小写字母开头的，那么我就这么匹配一下，那我就先把这个字符串定义出来，我把这个正则表达式也定义出来，然后呢我把正则表达式写在前边，就这个正则对象写在前边，点上一个 test 的方法，就这就是正则对象的方法。那后边呢我传上这个字符串作为一个参数，那匹配一个结果，那就是检查一下这个字符串呢是不是以小写字母开头，然后看它的这个内容，这个结果就是 true， 结果就是对的。那如果说我们想对这个结果如果是做一个这个判断的一个处理的话，那就可以呢做一个判断 if is， 那我们给一个呢有这个格式呢正确， else 的话就呢格式错误，就可以分别做不同的处理。错。那格式正确，那否则的话呢，如果不是以小写字母开头的，我们以数字开头的，它就格式错误。所以这一个 test 方法呢，主要是得到一个布尔值，用于我们后续的一个判断处理。这是第一个方法，这个 test 方法。
然后第二个方法呢是那个 EXEC 方法啊 ，EXEC 它是用来呢执行一次振泽匹配的，注意它也只匹配一次啊，这个方法就用来匹配一次的，所以呢在这个方法里边呢加全局修复剂也没什么太大的意义，它反正就匹配一次，你加了剂它一次也返回就一个结果。所以它匹配到之后呢就返回一个数组类型的结果，里面包含了匹配到的这一个值啊，一个字符串，然后匹配不到的话呢就返回是 null。 看一下后面这个同样一个字符串我匹配呢这个小写字母我就匹配里面的小写字母，然后呢我也没有加这个表示数量的那个限定符，那它就只能表示是一个字符一个小写字母。然后匹配的时候呢我用振泽对象，用这个振泽点上 EXEC， 那传一个字符串过去那打印一下得到的结果就第一个字母一个匹找到第一个匹配一次找到了返回了所以它只匹配一次的那如果说我们加上一个全局的记的话，来看我们加即使加一个全局的记还是一个因为它呢始终是只匹配一次，你调用一次 EXEC 它就只匹配一次那所以这里呢加这个记呢和不加这个记你调用一次这个结果呢都是一样的区别在于什么地方，区别在于呢如果后续我还有这个对同一个振泽我还有这个匹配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就会有区别了。比如我对前面这个不加全局记的，首先是不加全局记的这个振泽，我去匹配一次，我重复的再匹配呢第二次，还是对这个振泽用 EXEC 调用第二次，这样呢它两次呢其实都是那个第一个匹，就不加全局的时候，它每次都从头开始匹配，所以每次都是这第一个字母，那如果我加上这个全局的记的话。它就是第一次匹配是第一个字母 P 找到了，后面匹配的时候呢它会接着往后接着上一次的位置继续往后找那这是加上这个全局记的一个作用就是加上之后你如果多次匹配的话它是挨着上一次的位置一步一步来的那这时呢会受到这么一个影响但如果你就执行一次匹配的话，那加记和不加记完全没有区别，一模一样结果一模一样，就如果多次匹配多次执行 EXEC 则呢全局修饰符记会呢生效那每次匹配是呢从上一次匹配结束的位置开始也这样呢会有一个区别啊。这是 EXEC 方法前边呢是那个 CAS 的方法它的这个区别是怎么产生的呢，就需要说到我们接下来的那个属性了接下来有一个这个 NAST INDEX 这么一个属性NAST 最后的上一次的最后一次的，然后 INDEX 是索引，它就是用来记录呢你上一次匹配到哪儿了我下一次就从那儿接着往后走所以振泽里面是有一个这个 NAST INDEX 这么一个属性，就表示上一次匹配结束之后的那个位置，也就是下一次它要开始的那个位置它把这个位置记录了一下那是根据这个字符串的这个下标来记录的，从零开始的下标第一个字符的话下标为零这么往后数然后 NAST INDEX 它本身是一个整数默认情况下呢它就是等于零，从零开始，但是如果说呢你这个表达式里边加了这个全局修饰符记的话，如果你加过这个全局修饰符记的，那它每次匹配之后呢就会记录这个 NAST INDEX 这个属性就一直保留着，如果说你没有加全局修饰符记的那我们调用这个 test 的或者说 EXEC 方法匹配一次，然后它就自动的把这个 NAST INDEX 呢又恢复成零了你不加全局的它每次都把它变到零，
如果你加上全局的，它就记录你上一次匹配之后的那个位置，它记录着，啊，那下一次呢就从这继续开始。比如说呢，继续看一下后面这个例子，我可以呢就是匹配的时候啊，我先到这儿，一个字符串，然后我加上全局修辱记，我去呢执行一次匹配，那匹配之后呢把这个结果打印出来，那这个和刚才是一样的，就是一个 P， 但是我后面呢把这个正则表达式的 NAS 的 index 找出来，直接取这个属性可以打印出来。我匹配一次的话呢，它那个 NAS index 就是一了，表示我下一次从一开始，我上一次匹配过一个是下位为零的，下一次就从一开始了，它记了一下下一次开始的那个位置，然后你下一次如果再执行 EFTC， 它就从那个下位为一的这个开始，从 H 开始了，就取到这 H， 那如果后面继续去打印这个值的话，它把 H 拿到了，后面就变成二了，所以全局修辱符呢，它会一直记录了那个 NAS index 属性，这是 NAS 这个 index 这个属性。如果说不加这个全局修辱符的话，它每次都从零开始，每次匹配之后呢，这个 NAS index 都会变成零，这是不加的情况。就是不加全局，修饰符，修饰符记啊，那始终是零啊，每次匹配结束啊，被重置为零。那如果呢加了全局修饰符记，那每次匹配后呢，它这个 NAST index 是记录呢一个呢这个下标，记录一个下标，就是呢下一次开始的位置，下次匹配开始的位置会记录一下。这是正则对象里边呢就是两个方法一个属性，一般用的比较多的呢就是这个 test 方法，用它直接返回一个布尔值 true false， 我们用来做判断很方便。所以大家首先呢要把这个 test 方法呢一定要记住，然后 exec 呢要记一下它的特点，就以后看到之后如果看到别人用了，你得知道它什么意思，它是执行一次这个正则匹配的，匹配到之后呢就返回一个数组，里面包含一次这个结果，如果没有匹配到的话就是null。这是正则对象的这个方法。